你看看你刚才跟你爸爸说话的样子，像个老爷们吗？啊，我都不乐意说你，你有一个马上就要进入社会优秀青年的样子吗？啊，等一下，谁呀？爸爸。穿了，皮裤毛裤都穿了，一天一个鸡蛋吃。我爸挂了。都一样，都一样，都一样，都一样。在父母眼中的我们还没成人。嗯。别嬉皮笑脸的，现在说的是你工作的问题。那我能行吗？相信自己，相信自己，很有能力，很有能力，坚持努力，不放弃，才能赢得自己的天地。行，我可以，我能行。兄弟啊，我听说你大学四年一直暗恋一个女孩，今天你就要勇敢地向她表白，这将是你迈向成功的第一步。大学四年，大学四年，暗恋着她，暗恋着她，从她的背影里，我能感觉到她是朵鲜花。再别康桥，轻轻的我走了。同学，正如我爱你，轻轻的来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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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想到啊，没想到啊，大学四年第一次表白竟然就被拒绝了。小黑，你来。小黑，明天大学就要毕业了，我有一件事儿一直瞒着你不说了。你说说吧。不想跟你说。你跟我说说。行。你很努力，你很努力，也很帅气，也很帅气，爱干净，会穿衣，还总给我带来无限惊喜。我真有那么好吗？当然了，大学四年，要不是你每天都刷我的饭卡，我也不至于像现在这么瘦。大春，其实我也有些话一直想对你说。不说了，不说了。你跟我说说。不乐意跟你说。你说说。行。你很美丽，你很美丽，也很仗义，也很仗义。你的善良温柔一如既往，让我如此着迷。小黑，我在你心里也这么好吗？当然了，要不是大学四年天天刷你饭卡，我也不能顿顿吃红烧肉啊。余额不足，我减肥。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。青春总有太多美丽，值得回忆。感谢宝宝小礼物，点点关注不迷路，生活有我不再苦。我给大家跳个舞，配合队形，上。